如果可以吃一餐 for the rest of your life, what would it be? 火锅吧。最喜欢的动物？猫。有最喜欢的明星？邓紫棋吧。你的名字的意义？ Nothing to say。 没有意义，乱取了。你有最喜欢的体育活动吗？羽毛球。 Favorite movie? Avenger。 你最不想单排遇到的？ Carry 吧。在这个整个巴黎 Major 这些队友中，different teams， 如果你要选一位选手 that you can team with， 你会选谁？选皮球吧。在你的队伍中，谁是最搞笑的？有三号位牛。谁吃的最多？也是三号位牛。睡的最多？睡啊、嗯、睡可能是我睡最多吧。OK， 如果你现在不是 Dota 2职业选手，你会做什么呢？我应该会去做打工人吧。 You have a secret talent？ 我会游泳。不是打水人。Follow Go Shoe Gamers， 谢谢你。